万总，您先不要恼羞成怒，消消气。您刚刚口口声声说，你所做的一切是为了在座的各位董事以及公司的利益，这话说的真好。各位，我手机里有一段录音。 放大家先听一听，听完之后，请各位自行评价。唐心啊，你说你要乖乖听我话，至于现在这么惨吗？不过一切还不晚啊，只要你懂事儿，把我哄开心了，我还是有各种办法把你捧红的，啊。 这就是你们所谓的证据，啊？随便加工几句录音，你把我们董事当什么？这也太儿戏了吗？如果万总觉得这段录音不够有说服力的话，我还有一段视频。我们公司有一个叫。 好像找你说了一堆胡话，应该不会去相信一些小孩子说的胡话吧？如果各位还有什么具体的问题，可以尽管问。江小姐，你之前让唐鑫去污蔑我，在暗示我，只要给你一笔钱，你就能说服唐鑫撤诉。 我为了大家，为了公司的利益，我选择了妥协。现在你又拿这个视频来栽赃我，你这种贼喊捉贼的伎俩，真的让我刮目相看。做人怎么能这样呢、啊？从古至今啊，断案还讲究一个人证物证。人唐鑫自己都撤诉了，你还有证据？证据？ 有吗？我可以证明。 慢总，这一次真的是辛苦各位了。作为临危受命的新任 CEO 呢，我要感谢 MH 一直以来对我们的信任。不过这次呀，也确实只是万山他的个人行为，并不能决定我们公司的经营方向。我呢，也一定会尽快向社会各界表明我们万兴娱乐为了维护行业秩序，断臂求生的决心。 这次能够罢免万山元帅和将军，功不可没。当然了，你要多谢骆总的帮助。范总，就不送了。行。哎呀，这个臭小子，我差点就以为你翻不了盘了，还想着怎么替你收尾啊，弄得一惊一乍的、啊。 不过结果很好，范总，您瞧您这话说的，我什么时候让您失望过呀？这也就是你说的将军吧，今天表现很好。谢谢范总。这次万山背后肯定有高人指点，要不然就凭他，不可能这么有恃无恐，见招拆招。就算他背后有狗头军师，毕竟邪不压正。 充其量不过就是个跳梁小丑。倒是范总啊，刚刚我们受的那些惊险，可就得靠您的奖金来安慰了。哎呀，你这臭小子，行了，少不了你。啊，对了，我还约了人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范总您先走。范总再见。这次任务完成的不错。 谢谢袁总夸奖，袁总是不是应该请我喝杯咖啡、啊？将军，谢谢你，也谢谢你，我以为你不会来了。我来是因为你，我不想让相信我的人失望。虽然我知道我迈出的这一小步并不能改变什么，但我想为那些还在像我一样受困扰的女孩们找到一点方向。你做的很好。